好，最近呢天气越来越热，夏天马上就要到了，外出什么一定要擦防晒乳嘛。但提醒大家，其实呢不是越高越好，一般日常防晒 SPF 15其实就足够了，因为呢防晒系数的效果跟这个其他呢包括了，如果是15跟30只差了3.4%。另外来看到是皮肤科医师也说，不是呢防晒秀效果涂得越高就越好，其实平常呢还是要搭配其他方法，也建议2-3小时就要补擦一次。